我食薄荷。人体主要通过肺呼吸，吸入新鲜的空气，呼出体内的浊气，以确保生命的正常运转。肺对人体来说非常重要，如果肺生病了，后果是非常严重的哦。今天推荐大家3个养肺食物，帮助排出肺部毒素，让肺部更干净。1. 白萝卜。白萝卜止咳化痰和润肺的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。白萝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，当人们出现咳嗽、痰多的现象，喝白萝卜汤能够有效地缓解病情。2. 白菜。生活中我们最常见的蔬菜就是白菜，多吃白菜滋阴养肺、清肺润肺，常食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功能，含有丰富的粗纤维、维生素，食用后可以促进肠胃消化，加速新陈代谢，能够预防便秘。女性常吃白菜还能够滋润肌肤。3. 苦荞。苦荞茶深受大家的喜欢，因为苦荞茶中含有很多的营养成分，常喝对人体有很多的好处。苦荞对肺有很好的养护作用，能减轻吸烟对你的损害，预防慢性咽炎、气管炎等作用。常喝黄苦荞茶还可以降血脂。对痴呆既往病史的研究发现呢，血管性痴呆占多数。在预防老年痴呆方面，除了要有良好的生活方式外，下面介绍几组易学易掌握并可促进脑血循环的穴位，供老年朋友按摩，可以预防老年痴呆。1. 按摩双侧风池穴、翳风二穴。风池穴在项部枕骨之下，微低头，耳后高骨后一横指凹陷处。翳风穴在耳垂后凹陷处，此组穴可改善基底动脉供血情况。2. 按摩四白穴。四白穴在下眼眶中点直下约 0.5 厘米凹陷处，此穴多气多血，刺激该穴对颅内供血作用最好。3. 按摩印堂穴。印堂穴位于两眉头连线中点，该穴有改善脑血循环、活化脑细胞、增强记忆力的作用。以上几个穴位早晚各按1次即可，一次大概揉20分钟左右，可交替使用，每次任取1组，长期坚持能有效预防老年痴呆，到耄耋之年仍能耳聪目明、思维清晰、反应敏捷，大家不妨试一试。现在患有高血压的人越来越多了，不仅老年人常发高血压，很多年轻人也因为各种原因导致高血压频发，让人苦恼不已。而想要摆脱高血压的困扰，光靠药物维持是远远不够的，日常保健也很重要。今天就给大家介绍2个穴位，可以达到很好的降压效果。1. 悬中穴。悬中穴在小腿外侧，外踝尖上3寸，腓骨前缘，即4横指宽的位置上。悬中穴是胆经上的穴位，具有疏通经络、行气活血的功效。按摩时用指关节轻轻地敲打这个穴位，敲打5到10分钟，力度以感觉酸痛感为宜。经常刺激这个穴位，可以有效地促进血液循环，降低血管内部的压力，所以对于突发高血压产生的倒地不起、昏厥，还有脑血管疾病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2. 曲池穴。曲池穴位于肘部，手臂弯曲，肘横纹尽头处的凹陷处即是。曲池穴是人体大肠经的合穴，当血压骤升时，可以通过拍打曲池穴来放松神经系统，使呼吸逐渐均匀，心气平和，血压便可逐渐恢复正常。拍打曲池穴时，左臂微微弯曲，用右手的手掌敲打左手手肘的曲池穴处，左右交换，各敲打100次，就可以保持血压平稳。所以高血压患者不能盲目的抛弃降低血压的药物，应该以降压药为主，配合日常的穴位按摩保健，来达到平稳血压、减少并发症的效果。现在不仅老年人会有腰痛的毛病，有很多年轻人由于不良的坐姿或者是站姿，导致腰部疼痛出现问题。那下面就给大家介绍几种腰部按摩手法，可以帮助我们缓解腰痛。1. 揉腰椎部。端坐在椅子或者是床上，然后2只手5指并拢，
放在腰椎部位，左手放在左侧，右手放在右侧，掌心向内，两只手在腰椎两侧慢慢的上下揉搓，直到腰椎部发热为止，大约按揉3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2. 在腰部滚动，将两只手分别握成拳头，然后用拳头在腰部滚动和摩擦，可以从左到右滚动，也可以从上到下滚动，并且还要配合头向前倾或者是向后仰。这个动作做30到50次就可以了。3. 按压腰眼，直立的站姿站好，然后将两只手叉腰，将大拇指按住腰眼的地方，用力向腰眼处按压。按压后再进行按揉，先顺时针按揉36下，然后再逆时针按揉36下。经常进行腰部按摩可以缓解疲劳，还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腰部疼痛的症状，还可以利腰脊，在一定程度上疏通阳气，对膝盖的保护也是很有效的。同时提醒大家，久坐后一定要多扭动一下身体或者走动一下，促进身体血液的循环，预防腰疼。长时间坐在电脑前，或者是坐姿不正确，都会对我们的脊椎造成损伤，或者是弯曲不直。脊椎如果出现问题，很多疾病就会跟着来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2个动作，可以放松脊椎，预防脊椎病。动作1：双腿并拢坐在地上，两个手交叉抱住小腿，收紧腹部，背部弯曲，然后身体从尾椎开始触及地面。刚开始做的时候，脚不用越过头，多做几次之后，可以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而定。渐渐的，双脚超过头，脚尖着地，这样每天可以做10到15下。动作2：坐在地上，然后两脚屈膝，两只手同样环抱住小腿，抬起头，收紧腰部，背部弯曲，身体慢慢的往后从尾椎到胸椎触碰地面，这样滚过来滚过去，来回做10到15次即可。经常做这2个动作，可以缓解脊椎疼痛，疏通经络，激发气血运行。做这2个动作的时候，要看自己身体状况，不能太过勉强。而且每个人身体状况也不同，年纪太大身体不好的就不要做了。便秘是很让人烦恼的事情，如果长期便秘的话，会对人体的健康产生危害。而便秘是由于肠道蠕动能力下降，导致废物滞留在体内，影响新陈代谢。那么今天就给大家推荐3个穴位，可以帮助我们缓解便秘。第1，支沟穴。支沟穴位于腕背侧横纹上3寸，耻骨与桡骨之间。按摩的时候，用手指按压15分钟，每天2次。支沟穴属于手少阳三焦经，具有清三焦热、通关开窍、舒筋活络的功效，比较适合习惯性便秘的人。第2，天枢穴。天枢穴在肚脐左右，旁开2寸，即3横指宽的位置。便秘的人每天早上排便前，可以用一只手先按右侧穴位1分钟，然后再按左侧穴位1分钟。天枢穴属于足阳明胃经，具有调理肠胃、行气活血的功效，特别适合气滞所导致的便秘。第3，上巨虚穴。上巨虚穴在小腿前外侧，足三里穴下3寸的位置。按摩时可以用拇指点按，一按一松，按压36次，两个腿交替进行。上巨虚穴是大肠的下合穴，具有调和肠胃、通经活络的功效，是调肠和胃、治疗便秘的最佳穴位。按摩这个穴位应在饭后1小时后进行为宜。除此之外，日常生活中一定要做好预防以及治疗便秘的工作，饮食要清淡一些，少吃过于油腻或者是上火的食物，保持一个愉快的心情，并且多加运动，这样身体才能越来越好。是一种普遍存在的睡眠现象。那中医认为打呼噜是肺气不宣、痰堵气道造成的，所以止鼾应该从宣肺祛痰入手。今天给大家推荐2个穴位按摩，可以有效的缓解打鼾的症状。1，阴陵泉穴。阴陵泉在小腿内侧，胫骨内侧下缘与胫骨内侧缘之间的凹陷处。按摩这个穴位可以用拇指按揉5分钟左右，早晚各1次。
阴陵泉穴是脾经的五腧穴里的合穴，善于调节脾脏的功能。脾主运化，利水渗湿，湿生痰，所以常按摩这个穴位有很好的强身祛痰的作用，对缓解打鼾有很好的效果。2. 中脘穴，中脘穴在腹部上，肚脐上4寸的地方，按摩时可用拇指按揉3到5分钟。中脘穴是人体任脉上的主要穴位之一，凡是脾胃失调、运化失常导致的各类脏腑相关疾病，都可以用中脘穴治疗。中脘穴还有宣肺祛痰的作用，是治疗打鼾的理想穴位。那么除了按摩穴位缓解打呼噜，我们平时还要加强锻炼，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。睡觉时应采取侧卧位睡眠姿势，最好呢是右侧卧。